从今天开始呢，我们讲小管间质的肾炎。小管间质性的肾炎主要是由是一个炎症性的病变，主要累积到肾小管和肾间质。肾小球在早期呢可以不受累，但随着病变的加重，可以呢累积到肾小球。肾小管间质的病变主要是呢细菌感染引起的，在我们这个章节里面呢，主要是讲肾盂肾炎。肾盂肾炎分为两大类，是急性肾盂肾炎和慢性肾盂肾炎。首先，我们来学习一下急性肾盂肾炎。急性肾盂肾炎是化脓性的炎症，它累积肾盂。主要是由于细菌感染引起的，就是说这个细菌感染主要是由于下尿路感染以后累积到肾盂。那么下尿路的概念是什么？膀胱和尿道。那么这个感染，这个细菌是怎么来的呢？通常来讲，细菌感染到达肾脏一般有两个途径，最常见的也是很重要的一个途径呢，就是下尿路，来源于下尿路的一个感染。如果从下尿路感染的话，是不是逆行啊？就上行性感染，就像我们这边右边图提示的，从这个地方一直往下逆行感染。少见的情况下呢，是由血型感染。那么一般情况下见于什么？败血症的病人。但是现在随着医疗的发展，这样的病人已经比较少见了。所以说呢，这一个途径的感染目前来说不是主要的。更常见的是一个逆行性的上行性的感染。感染途径知道以后，那么是由什么细菌感染的呢？是革兰氏阴性杆菌，最常见的是大肠杆菌。在急性肾盂肾炎里面有一些易感因素，那么这些因素是什么呢？一个是尿路梗阻，这里包括有先天性的或获得性的。先天性的有什么？比如说发育畸形，尿路有一些畸形以后局部的狭窄，先天性的。还有一些呢是获得性的，比如说炎症，长期的炎症也可以导致尿路某一个局部的区域瘢痕形成狭窄。还有一条是第二种，是一个仪器，就是医疗检查的设备仪器。第一个是膀胱镜，还有一个是导尿管，也可以引起感染。还有一个是膀胱输尿管反流，一般都是先天性的一个畸形引起的。此外还有 pregnancy， 就是怀孕。怀孕引起的原因大家应该知道吧，因为随着子宫的增大，局部有压迫症状，可以引起尿路的局部的梗阻，尿液储留。还有一个就是良性的前列腺增生，随着年龄的增长，前列腺肥大，前列腺肥大以后会引起梗阻的症状。此外还有糖尿病也可以引起。还有一种情况就是用过免疫抑制剂的，比如说移植的病人用免疫抑制剂，还有一些呢免疫缺陷的病人。这些病人呢都是有一个什么情况？抵抗力下降的问题，所以容易感染。下面我们看一下在急性肾盂肾炎里面，首先我们看一下它的大体改变是什么样子的。我们看一下左边这张图，因为它是一个急性的炎症，所以说一般来说通常会肾脏什么充血肿胀，对吧？那么这是一个肾的表面，它一般是从肾的当中切开以后展开看肾的表面。这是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肾脏表面什么颜色是不是不均一？哎，有的地方是什么有白中带点黄色的。那么这个病灶呢大小还不等，
有的时候呢，它是这样子的，先从小的病灶开始，慢慢的加重以后，有的相邻的病灶会融合。所以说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表面有大小不等的病灶，散在的黄色的，有的呢就形成了一个脓肿。肾的表面这种观察、这种改变呢会更明显一点。这种病变呢，在早期可以表现为在肾的一部分、局部的区域。随着病情的发展，病灶越来越多，病灶之间互相融合，那么有可能整个肾脏都是的。右边呢是一张切面图，切面图呢可以看到黄白色的改变，并且呢向肾的皮质方向蔓延。那么急性肾盂肾炎镜下是什么改变呢？我们看一下这两张图，病变继续加重的话呢，它可以什么往肾的实质里面蔓延。那么首先呢到达肾的间质，然后它可以破坏肾小管，然后也有中性粒细胞的浸润，进入大量的中性粒细胞可以进入肾小管。那么肾间质呢可以是炎细胞浸润，也可以看见什么背景比较淡染，是水肿的改变。那么大量的中性粒细胞浸润并且破坏肾小管，进入肾小管以后，肾小管里可以出现什么中性粒细胞管型，同时它可以随着尿液排出，那么化验的时候会发现什么有脓尿，对吧？或者是那么在破坏肾小管的区域呢，有的时候如果中性粒细胞聚集比较多并且破坏比较严重的时候，可以形成一个脓肿，就右边这一个图形成一个脓肿灶。那因为它是一个急性炎症，所以说它浸润的细胞是主要是什么中性粒细胞。那么它会带来什么的后果呢？这么严重的破坏，有肾的乳头坏死、肾盂积脓，如果严重的话可以肾周围的脓肿也会形成。当发生了这些改变以后，临床的过程会是什么样呢？首先可以找到它原来的感染的病灶，如果说是系统性的全身的血型的感染呢，可能会有一个败血症，如果说逆行感染呢，一般会有一个下尿路的感染。检查化验看见什么脓尿和菌尿。它的整个临床过程呢通常是比较好的，有的时候呢可以自愈，但是有乳头状坏死的时候呢愈后就不好了。下面我们来学习慢性的肾盂肾炎。慢性肾盂肾炎是一个慢性的小管间质的炎症，总体来说它的表现可以是镜下呢是间质的纤维化，慢性炎细胞的浸润。因为有间质的纤维化，所以大体上可以看到有斑痕，同时由于病变是慢性的千言不愈的，所以说在反复发作的过程当中将肾盂肾盏破坏了，该部位就变形。病人如果病情严重继续发展的话，可以引起慢性肾功能不全。引起慢性肾盂肾炎的原因呢有两种，一个反流性的肾病，另一个是慢性阻塞性的肾盂肾炎。下面我们看一下慢性肾盂肾炎有哪些病理学的改变。首先我们来看大体改变，肉眼上可以看到有斑痕的形成，但是这个斑痕是什么不均一分布的。一般来讲可以呢单侧的也可以双侧的，如果双侧的话呢它可以有肾脏的萎缩，双侧肾脏都会萎缩，但是这种萎缩是什么不一定是对称的。所以说总体来说大体上我们看到什么，对于单个肾脏来说它会形成斑痕，这种斑痕的分布是不均一的。如果双侧肾脏累积的话呢，双侧肾脏萎缩也是不一样的。可以我们左边这张图就是可以看到斑痕的形成，右边是实体的图，表面不平整凹凸不平，但是这种凹凸不平呢不是均一的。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特点，就是当病变反复发作反复愈合的过程当中就会形成斑痕，这种斑痕呢累积了肾盂肾盏
结果导致这些肾乳头结构的破坏。镜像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特点呢，是一个慢性非特异性的一个炎症。可以看到肾脏的间质有纤维化，这种纤维化也是不均一的，是跟大体相对应的。在纤维化的同时，可以看到慢性炎细胞的浸润。在我们这张图里面，同学们可以看到，这是一个肾小球，毛细血管瓣已经塌陷了。这边是一个小球的一部分。那么左上角这一部分呢，如果正常结构就是应该肾小管部位，对吧？那么现在是什么？肾小管结构消失了，然后呢，有的消失，还有萎缩。同时呢，这些消失的区域呢，有纤维结缔组织增生，还有大量的淋巴细胞、浆细胞的浸润。这些病变可以从肾盂的黏膜一直往肾实质方向蔓延，一直累积到皮质。在有些肾小管里面有会发生扩张，在扩张的肾小管里面可以看到浓缩的胶样物质，粉染的就是蛋白管型。慢性肾盂肾盂的一个临床表现主要可以有如下。第一个是一个肾脏的一个肾功能异常，或者有时候会出现高血压。有时候呢，这些症状病患者并没有发现，只是在一些常规的体检，然后突然发现出现了有些指标的异常，所以说只是在一个常规的体检的时候发现的。如果说超声检查就可以发现异常，因为它在肾脏的表面的改变非常明显，有瘢痕的形成，表面凹凸不平。那么长期的慢性的肾盂肾炎累积到肾实质以后，瘢痕形成，有的时候整个肾脏会变小，再加上表面不规则，那么 B 超呢是比较容易发现的。如果说临床没有出现菌尿的时候，有其他的症状也不能完全排除慢性的肾盂肾炎。在有些双侧肾脏受累的病变或者是进展比较晚期的病人的里面，他的呢小管的功能会发生异常，因为他的小管受损比较严重，所以说他小管本身什么有重吸收和再排泌的作用，那么有一些他的指标就会发生变化。那么通过临床的检测呢，就会发现有的是指标反映了肾小管功能的异常。随着病变的进一步发展，刚才也说了，累积到肾的实质、肾的皮质，肾的皮质里边有很多的肾小球，那么可以引起肾小球的硬化，最后导致慢性肾功能不全。从开始在这一个系统上课开始到现在，我们一共学习了肾小球肾炎和肾盂肾炎，都是肾脏的病变，而且都是一个非肿瘤性的病变。那么它们都是炎，叫炎，但是它两个是有区别吧？因为在讲课过程中也反复强调了。那这张表格呢，就展示了它们之间的差异有什么不同。这个希望大家进行对比。首先，病因上面的差异是什么？肾小球肾炎是一个免疫反应，它不是一个感染性的，不是一个化脓性的病变，而是一个抗原抗体为主的一个免疫反应，所以它的病原一般都是抗原。而肾盂肾炎是一个什么？细菌感染引起的，而且主要是大肠杆菌。那么肾小球肾炎因为它是免疫反应，一般它是一个三型的超敏反应，而不是化脓性的。而肾盂肾炎是一个化脓性的一个炎症，尤其在急性的肾盂肾炎里边，病变累积的部位也会不同。肾小球肾炎就是累积的肾小球，名字已经
能够显示出来。而肾盂肾炎主要是什么？小管间质的病变，主要是因为肾盂黏膜、肾窦、肾盂黏膜、肾盏这个系统区域受感染以后，进一步发展累积了肾失职的小管间质，发生的部位不一样。此外，它们病变的范围也会不一样。当然，有的时候根据轻重不一样哈。首先，肾小球肾炎一般来说弥漫的，因为病因呢，它主要是一个免疫的一个全身的一个反应，它是一个弥漫为主，也会有躁状的，因为它在弥漫的过程当中，有的呢病变呢是会有轻重稍微有一点差异，会有躁状的改变。而肾盂肾炎主要是一个躁状为主的。临床表现呢，肾小球肾炎，因为肾小球是一个重要的一个滤过的一个结构，那么它因为受损了以后呢，尿液当中的蛋白本来不应该滤过的，现在都已经滤过出来，就会出来什么问题？蛋白尿，同时有的时候还会出来血尿。由于它的滤过出了问题，肾功能出现了问题，那么会是血的肌酐 SCI 会升高， BUN 这些肾功能的指标都会发生改变，提示它有不同程度的肾功能不全或者肾衰竭。没有尿路的刺激症状。而肾盂肾炎呢，它是一个细菌感染性的一个病变，可以出来什么脓尿、菌尿。它主要累积的是什么？小管间质。所以说小管受损以后，小管的功能受损，会有相应的化验指标的异常，会出现感染以后引起的一个膀胱尿路的刺激症状。由于他们的病因不同，所以他们的治疗也会相应的不同。肾小球肾炎主要是用激素治疗，皮质激素。对于晚期的硬化的病，肾小球肾炎的病人，晚中末期的肾病的病人，他的肾功能已经什么完全没有了，体内的毒素排不出来，那就要通过或者是通过透析来维持，每周进行透析，帮助他用通过机器帮助他把体内的毒物排出来。同时如果能够有条件进行肾移植，如果有肾源的话，配型合适的话，进行肾移植。而肾盂肾炎就比较好解决了，一般来说因为它是一个细菌感染的，所以说我们可以用抗生素进行治疗，同时尽量解除引起它致病的一些因素，比如说有梗阻的症状，我们想办法尽量解除梗阻。所以说通过我们前面的学习，大家一定要知道他们之间的差异是什么样子的。这里呢是两个疾病都是泌尿系统非肿瘤性的病变，所以大家需要知道一下。